苹果之机，梁静茹菲律宾彩排婚礼。梁静茹今天将在菲律宾长滩岛完成终身大事。昨天下午婚礼彩排，苹果全程之机，准新娘梁静茹由二弟牵着进场。OK， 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太快了。被推太猴急，他赶紧放慢脚步。太快了，太快了啦！幸福的勾起老公的手，两人在宾客面前一起将白沙倒进玻璃瓶中，象征从此你泥中有我，我泥中有你。完成仪式后，转身面对宾客，梁静茹立刻歌手上身，像在挥手感谢粉丝。Echo！ 最后离场时，还跟好姐妹戴佩妮调皮互踢。即将当新娘的梁静茹在下午的彩排里满脸幸福笑容。梁静茹将婚礼选在六星级的 Discovery Shores Hotel， 她住进一晚要价20,000台币的豪华蜜月套房，饭店还贴心准备印有两人英文名字的字首 TNF 的水瓶和饼干，阳台还有露天按摩浴缸增进情趣。这家饭店也有长滩岛最美的白沙滩，沙滩上还有吧台、餐厅，婚礼一结束就可以马上到旁边餐厅宴客。梁静茹与老公大手笔砸200万元招待50名亲友，所有费用一起见证浪漫婚礼。动新闻菲律宾报道。